来到可乐都市传说系列第56《侏罗纪公园》。传说生物250是一具完整度80%的骨架，其中包括了153块独立的骨骼，14块石膏及玻璃纤维制成的替代物，以一种未知的力平和和驱动。250模仿的是一只活翼龙的活动，注意它会试图杀死并吞噬任何察觉到的猎物，包括人类。危险性详见事故报告 250CB48。 三位低级员工来自研究所，此次的目的是趁着夜色对250进行非常规研究调查。设施位于51区一处地下空洞，墙体由厚度1米、末世硬度达8米以上的实心铁块构成，并且需配备2桶以上的安全等级为 A 加以上的合金门，并持有 O5-X 博士许可后方可进入。250被收容于上述设施地下一处50×50米的空间，并模拟为一处草原环境，温度维持在20度左右，以确保该生物的行动可预测性。围场内的植物应每周维护一次。三位员工进入围场内，立刻开始探索，并在深处发现异状，但在周围并没有发现250的实体。持续时间大约2分半之后，出口处250的实体以捕猎的姿态现身，并向三人位置冲锋，沿路植被遭破坏。员工会按照员工手册执行隐蔽对策，被250捕食。这一结果激发了实体250的好斗性，活跃水平大幅度上涨，并发现剩余两人仍然18叉同样遭遇捕食。此次事件结果失去了2名地级人员，最后一名员工遭遇严重的心理创伤，丧失了技术表达能力，已用于286次。